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5月30 AM 新闻，我是嘉豪。今日发生什么款的大风小事？新闻一开始，带恁来关注。风台嘛话影响，对暗时开始，这北部、东北部雨水会较大，西部也要注意限大风。另外，台东人士伫今下晡宣布停班停课。有民众伫咧一个国际知名的订饭景网站，看到日本饭店变俗价，随甲订落去，想袂到这信用卡互人套路。新闻一开始，咱来关心到这马华风台的这个动态，讲到这风台的中心，当内个乱皮东南东方海面，北方宽当通过着巴士海峡，甲台湾的东南部海面。气象局是继续发布海上风台警报，也要提醒民众这2天受到外围环流影响。对暗时开始呢，这北部、东北部雨水会较大，啊那西部地区也要注意限大风。另外，台东的人士伫今下晡宣布停班停课，要一个低调的厝外找一个天气啊。和强风吹落的铁柱厝顶，一地飞到海边，一片卡伫风风吹倒的路球底面。这个位置南市的民意主持用场下昼正做强风受灾后，底下真好奇行来行去，看向无厝顶的天顶。市主赶紧将底下踢到另外一个地调，随着风台wat近南市海边引起大影，市区也一直有人碰大雨，因为达到相关标准，下昼1点了后，当地停班停课。东海岸当景一波刷着一波，要出现6米以上的涌泉。随着大影一直冲洗，大1156公里的路段路基有流失状况，初步勘查路基流失部分伫道路外已经先危机警戒范围。那伫国港口那边也开始进行风台准备。高考风影较多嘛，无再有做起来嘛。赶上到礼拜5嘛。到礼拜5。对啊。哦。那我们就利用这个时间整补嘛。海巡单位也伫滨海区域有防守线，抗伫看影的民众，气象局继续针对马华风台发布海上风台警报，保证马华以每点钟8公里的速度往北行。伫就巴过程，北部、东北部阵土会愈来愈密集。我山区有电时强甲雨30至32是落雨上明显的时阵。今天晚上之后，一直到明天白天这段过程当中，整体的下雨的情况，在东北部地区，尤其山区还有北部山区这些地方，会越来越明显。要提醒大家的就是，在这些地区，可能在明天可能会有局部大雨，或者是豪雨发生的情况。31起，土地表地区也要注意准雨。气象局特别提醒，风台虽然无定了，也毋过会带来强阵风。除了这方面东北部地区，就连西北部也有8至9级的强阵风，民众经过高架路段要特别注意。记者综合报道。台南县政府昨暗有公告讲，伫咧海上风台警报期间是袂当入去这台东的山区，抑个海域。毋过，即届只有伫咧重点的海岸风景区救防守线，所以伫海边也是当看到民众去看海影。海巡队表示讲，因为考虑到这防守线拢无人伫咧顾，惊民众会受伤，所以因用人工来加强巡逻，劝导民众离开来代替防守线。马华风台的外围环流，伫东海岸已经引起6至8公尺的大影。台东市海边不三时有民众来看影，也有民众落去海捕，海影已经升到海边，也搁咧翕相。这个很危险的。只是说有时候游客他们都不会看浪，他们都天气现在这么好，都会跑下去沙滩。这是台东市滨海公园，明明已经有发布海上风台警报，民众要是唔惊危险，挖进海边。较早风台期间，海巡队会伫海边有防守线，唔互民众挖进。不过过去捌发生过民众去防守线加倒去受伤，即马改做伫游客较接触入的所在有防守线，并且派人来看守，其他的海岸就用巡逻来驱离。入夜之后，因为天色比较昏暗。那如果民众骑乘机车或是行经这个路段的时候，有可能会因为没有看到封锁线，而产生一些勾到或拉到的危险。你天亮的时候，我们就会再把封锁线给拉设起来，并且搭配线上的巡逻组，在这个重点区域实施观浪劝离。不过，有民众认为讲，就是因为无封锁线，才有人才好胆入去海沙捕。不过，海巡队表示讲，无管是毋是有封锁线，政府已经是透过各种管道，只有灾害防救法，公告台东县山区海域是禁止入去的所在，硬闯入去的民众会当罚5万以上25万以下的罚金。记者综合报道。风台嘛话扫过关岛，这关岛机场关起来，有100外的台湾旅客调伫咧关岛1礼拜。政府航空昨下晡派无人机，甲这旅客接单到台湾。着旅客讲，7天伫遐无水也无茶，真艰苦，总算是平安回来了。调伫关岛7天，100外位台湾的旅客总算回来桃园机场。
政府航空伫较早起派一台空机去关岛载旅客，下昼5点外自关岛起飞，暗时7点外平安回来到桃园机场。这几天在那边的生活怎么样？水深火热。怎么说？不是水深火热，根本没有水。我们从5月13号要回来到今天，所以就是今天是5月29号，所以我们应该是度过了6天晚上，所以应该是整整延迟了7天。廖小姐带3位是大人出去耍，即马平安顺利回到台湾，伊讲会当回到厝的正好。因为马华风台侵袭关岛的机场封起，一直到当地时间2到下昼3点才恢复起降。迄当阵无水无电，建筑物内面还阁漏水淹水，旅行团爱家己找食的较大的所在。饭店我们要自己去寻找，而且饭店很多都是淹水嘛。对啊，他是这样说可以保留那个收据。我们一天光是我们的吃穿用度，我们可能一个人可能也要花掉了几百块到1000块这样子。调至关岛7天，总共有109位旅客回到台湾，另外有6位旅客伫咧关岛继续续落来行程。因为马华风台对关岛造成正大的灾损，美国联邦紧急事故管理署派工作人员协助处理。包括空军运输机载人员甲物资，还有2台海华巡逻队的快艇，拢已经到位。记者综合报道。今晚有风声讲，有台湾人去到泰国旅游，却伫咧当地酒吧互人摕药啊，互带去缅甸的诈骗园区。民管就这个救援团体指出讲，台湾人就有2个调伫遐。刑事局表示，伫4月底有接到被害人家属报案，讲是失踪，敢是去互摕药啊咧？目前还阁爱调查。咱国民众一批搁一批协救逃离柬埔寨，海外救济受骗了后，各单位用尽苦心协助救援返来台湾。想要到不法组织无收线，用骗的行袂通，即马传出手法搁换新。拍拼救援诈骗被害人全球反诈骗组织家属发布紧急通知。讲去泰国旅游爱设立红绑架，因为已经协报有3人伫曼谷清迈省去酒吧技术红摕药啊，人醒过来时阵已经伫缅甸诈骗园区。台湾一个20出头岁的一个男生，他在自由行的过程中，然后就被下药，醒来的时候，他们就胁迫他，就请他做诈骗，所以他才会做出从4楼跳楼下去，目的就是为了逃生哦。等待救援名单拢是华人1名中国人，2名台湾人，分别被带到 KK 园区、甲老街园区等诈骗大本营。专案会记跟家属指出，因为外交部驻缅甸代表处反映，有被害人家属通报，囡仔4月中出去佚佗，到今拢无回来，所以请求协助。也毋过针对有旅客疑似伫泰国遭到诈骗集团下药的状况，警政署表示，目前无接到相关证据。驻泰国代表处今年也没有受理到这种案件。那警政署这边刑事局包括各县市目前也没有受理这个案件。不过我请刑事局继续做了解。刑事局表示，4月有接到家属报案，讲被害人失踪，目前掌握确实入境泰国，目前人伫缅甸，只是敢是互下药掠走，有关爱阁调查厘清。记者综合报道。人讲说你无事本，这疫情过后，真侪人是要出国旅游。所有民众伫某一个国际知名的店房景网站，看到日本的饭店伫咧变俗价，就随甲订落去。想袂到伊的信用卡就去互偷入，损失是12000块左右。敢是发生诈骗的情形咧？目前这个网站也讲，等咧了解相关的情形。点开订房网站，输入地点日期甲人数，就情景的订房资讯，用互大家挑选真方便。毋过订房进程爱详细看，尤其是特价优惠的部分。我觉得1分钱1分货啦，通常就是还是会看一下那个价格，不会就是说因为它很便宜，然后就会有这样的那个选择。很不明的那种连结，透过那种连结进去的话，可能相对风险会比较高。正有网友看到日本台版这间饭店形象俗一般，而且佫复杂等，马上促销旧的订单重新佫下定，收到付钱做成了后，马上写信用卡交易密码，马上互人投入400多美金，差不多新台币10000字，关键挂是卡片，毋过已经未付。事实上，民众伫网络交易接到手机信息引导诈骗的案件，常常有听到。刑事局统计，敢若去年接到报案到247件，金额有1000多万，今年
1到4月也有112件。诈骗可能是在网络告知外泄了后，民众进一步接到 email 简讯引导，或者是电话通知讲订单有错误、设定错误，甲要求解除分期付款等。如果这个讯息的时候，还是请民众要务必要查证，先挂掉电话，然后透过官方的联系方式，或是说打110或165向我们询问。为避免同款代志一直发生，电网网站原本就设网络安全听看厅来对民众做提醒。国内饭店业者也讲，除了伫网站提醒宣导以外，也未主动通知民众做任何付钱的动作。说订房的时候是不是还没有缴一些费用，或者说费用还没有完成全部的一些缴清？那实际上我们饭店来讲，从来不会和客人直接做联络，我们会在我们的官网上面就很早就提醒我们的消费者，特别要注意到这个事情。目前订房网站已经相关这间饭店订房服务，但是发现原因有关的调查了解当中，记者综合报道。还有诈骗集团利用这财经主持人名义，讲投资股票会当赚真侪钱，即马有受害者互骗上千万，提醒民众爱小心。另外，众人上界关心的就是 IMB 诈骗集团案件，刑事局已经有派人去到宜兰敲，而且也具体甲诈骗主嫌关系真密切的前行政院顾问陈进坤登来问话。嫌犯红压制伫涂骹是无法度震动。台南有一个细单的被害人加入叫做乌瑞韩赖群组，红以投资的名义诈骗。诈骗集团甲伊讲，会当找到伫短时间内大起的股票，骗伊汇款佮交现金。后壁伊发现的时阵已经红骗上千万。第一分局是顺线找到这个集团，抓到细州的主嫌含共犯等3个人，嘛查考因家族投顾公司的收据、印纳等等。本分局获报后，立即成立专案小组，于今日中午13时许，在玉龙路上查获周姓车手等3人。全案讯后，已请台南地检署扩大侦办。有名的财经主持人乌瑞涵进前嘛伫面册发文，澄清讲敢若有纳色高，才是伊本人的面册，而且绝对袂带大家去投资。另外，最近大家正关心的 IMB 诈骗集团这个案件嘛有新的进展，检方30是指挥刑事局去宜兰敲找甲具体。目前是甲涉嫌含主嫌詹国伟交往关系正密的前行政院政务顾问陈进坤，含集团的业务等等具体教案，拢总约6个人，而且查扣120多箱的加巴蛋原酒才证物，暗时移送去北检。另外嘛，红卷入 IMB 红坡的行政院副院长戴文灿，红指控讲含诈骗集团的交情上好，唔但捌参加主嫌詹国伟因公司的春酒，佮互南亚质疑讲有替詹国伟来敲警界的人事。戴文灿30是临时取消公开的活动，但是有伫面册发文讲，已经请律师对国民党的领导林佳兴、林国春、林金杰等等7个人提告，讲家己唔惊检验。我们支持正副院长提出这一个法律的这个行动来遏制抹黑并且呢来维护他自己的清白。当你郑文灿告一次，我就再讲一次。而且我越讲越多，越讲越细。戴文灿的办公室嘛发声明，澄清讲唔捌詹国伟，嘛无接受过警界人士的请托。但是国民党议员领导是强调唔惊控告，会继续提出质疑，正式向戴文灿来宣战。记者综合报道。讲到阿里山最近发生4站爬山死亡意外，昨下晡有一个60多岁姓黄的民众，伊玉山爬了后呢，要落山的时阵，伫咧立山口附近，互石头击到头壳，当场是昏去。警察当位甲人送病院了后，犹原救无回来。山岳协会表示讲，这玉山容易有石头放落来，不管是这落雨天的时阵会放，或者是讲落雨落雪同款也会，呼吁民众去爬山时阵上好戴头盔，降低意外发生。这样好走吗？消防人员真赶紧，较紧甲人放去林两桥，因为受伤的人已经是乌卡，爱较紧运落山送病院。嘉义阿里山乡的玉山爬山口附近，日到下晡是传出一个60几岁姓黄爬山的人，互落倒来石头牵着头昏去。警察到现场较紧甲伊送病院，但是嘛是不治。于步道0.4K 处接触伤者，伤者头部凹陷，大量出血，已呈欧卡状态。现场使用 MCPR 持续急救，并使用担架将伤者一同搬运至
登山口，并由阿里山9号后送至医疗院所急救。这已经是阿里山第1个月来第4件因为意外死亡的事故。政府宣布开放山林，国内是真侪人小爬山，但是意外嘛真侪。伊即摆玉山落来的石头做的，中华民国山岳协会讲，爬山的人爬玉山上好是戴头盔，若看到路仔顶有喙石，就要提高警觉。除了落雨天要注意，伫雨落了的2-3天嘛，定定有土石会落来。像玉山这种情形的话，如果你快到风口那上面，有时候会有落石，还是要带着会比较安全一点点。正在下的时候还是一直持续在掉的，干了以后，第一天还好，第2天都是好天气以后，石头要吸收以后，石头容易落石。目前来讲，它的步道是非常的安全，那跟人我是觉得没有什么关系啦，纯粹意外。那可能有落石是天气的关系，也有可能。那我们一般在走的话，大家有团队，大家都会往前看，会做个提点，我想会把伤害降低到最低。协会讲要爬玉山，才海拔有3000公尺以上的高山，建议1个月前就先对附近较矮的山开始训练，尽量莫一个人去爬。那爬山的过程要随时注意山风，身体若无爽快，莫硬颈，才会当甲爬山的风险降到上低。记者综合报道。台湾要改掉这过路人地价的歹名声，全台湾警察拢抓真严，连台湾海拔上介悬的武岭停车场头前的这过路线，同款有警察伫咧抓。这5月到今已经开出4场无要让过路人的罚单咯。修路车伫斑马线无过过路人就通过，海拔3275公尺合欢山武岭地区，进前说全国上悬车安定了后，5月全国公布路口无要停落来让路人大执法。今日分局伫第14架线已经处理4件违规案件，开出海拔上悬的无停落来让过路人的罚单。本分局5月份至今于该路段已告发未让行人记4件。本分局呼吁用路人行经路口及行人穿越道，务必停让行人优先穿越。同款在台中警方也加强处理，清水分局统计这2年甲过路人有关系路口交通事故，以沙鹿区台湾大道甲中山路交界所在常会出代志，当地人也有同款的感受，定定拄到违规让过路人的车。没有啊，刚刚没有礼让我啊。所以这个路口你觉得危险的地方在哪？那车子都开很快了，有的会停下来，有的就不会。本分局历经取缔车辆及行人等违规既有1570件，其中车辆不停让行人部分已取缔350件。警方除持续加强执法外，也会加强路口交通安全宣导。清水分局强调，今年已经处理1570件车甲过路人违规，其中车无停落来让过路人就占350件。未来继续执法甲宣导，相关严罚3600，呼吁驾驶人都按守法。记者综合报道。该6500万座的阿里山森林铁路列车复兴号试车的时阵一直出问题，除了23试车的时阵败马2届，即马阁互逼讲这车厢烧热的设计做了无好势，互员工欠欠受伤。这阿里山林铁处决定讲要来暂停试车，要求厂商爱全面检查，而爱找出原因，而且也爱改善。列车慢慢调到外口的火车顶悬，准备回厂检查。开6500万打造阿里山林铁幸福器列车复兴号，今年3月开始试车，暗过第5摆试车的时阵，列车躲过阿里山青年活动中心，平高度无偌久，就败马了。还要再去讨论说，到底是路线还是车辆等综合原因造成因为一个出轨并不是单一原因所造成的。23摆败马有安全的问题，佮互人逼坑，车厢连接设计无好，互员工差点夹上头。阿里山林铁处就到非安全委员会初步会期败马甲沙包配当无平均，车架甲转向架部分空棚伤过细，败马路段规测表面伤过粗，这因素关系决定暂停试车。那一个会夹到的栏杆其实是我们要让旅客作为安全通道使用。那当然，后续为了确保我们员工的安全我们也会希望说厂商能够做一些相关的改善。
用2年外时间，巩固国家部培甲台湾高科啊打造的复兴号被看作是国车国造的重要一部分。所伫汽车阶段状况真济，因提出要求厂商做全面检查，所有缺失甲改善措施完成了后，才会恢复汽车确保安全。记者综合报道。当当全世界拢伫咧进步的时阵，也是有一寡国家将你所爱的人甲人无共款，当作是一种犯罪。来看这个非洲国家乌干达，因总统拜一正式签署反同性恋法案，若准是严重的同性恋者会当判死刑，引起外界批评。美国总统拜登表示讲，可能会利用相关的措施来加以制裁。乌干达的总统穆塞维尼拜一正式签署叫做是史上上严格反同性恋的法案，新法是明定对严重同性恋的人会当处死刑。这项新法伫今年3月底，伫乌干达的国会是以压倒性的票数通过。西方世界虽表达强烈的谴责，了后内容是有小可修改，譬如讲承认家己是同性恋未妨定罪，而且取消要求民众检举同性恋的活动，无就会封关6个月等等，但嘛是保留大部分的条款。If you perform a sexual act with a person of the same sex, then you have committed the offense of homosexuality. And what is the punishment? Imprisonment for life. When you carry out acts of homosexuality through force or duress or undue influence, then the law defines that as aggravated homosexuality. And what is the punishment? The maximum punishment is death. 另外，鼓励也是宣传同性恋的权益的人，嘛有可能被判上济20年。这项法律嘛，互乌干达 LGBTQ 的人士真失望，嘛烦恼讲会互其他非洲国家学得做。目前大约有30个非洲国家有这种反同性恋的法律。联合国人权办公室表示讲，这摆乌干达通过这种反同性恋的法案，是世界上类似法案内面上害的。美国总统拜登是有讲，可能对乌干达来实施制裁。公司新闻张如平编译。美国纽约真热闹，而且人口也是上介济。不过研究显示讲，这座城市逐年拢伫咧沉落去，甚至有可能会规个淹去。美国纽约全是摩天大楼，几百万栋的建筑物相隔重，历史规个城市地产当咧落落。搁在纽约市海平面清悬的速度是全世界2倍以上。未来恐惊会来发生亲像海水倒灌这款严重的灾害。It's inevitable. The ground's going down, the water's coming up. At some point, those two levels will meet, but I just am not able to give you a date. 帕森是讲，超过100万栋的建筑物分散伫5个行政区，总重大约有7.6亿公吨的暗文土、金属和玻璃才建材，可比是4700栋帝国大厦重重缀伫地球顶。其中部分大楼起伫布鲁克林、Queen、甲曼哈顿市中心，土质较冷心的地区，落落的速度更较紧。The mid-continent's rising and the eastern seaboard is sinking about 1 to 2 millimeters a year. That's the primary signal we see. But superposed on that are other things. We have different kinds of soils across New York City, including artificial fill that was put in to enhance some of the land areas, and that can sink just under its own weight because it's so poorly consolidated. 帕森斯国讲，虽然落落的速度真慢，也毋过纽约部分地区落尾也是会淹灭水泥。亲像电影《The Day After Tomorrow》海水倒灌的场景，未来恐惊真正会发生。也那纽约是毋是变做美国版的威尼斯？帕森斯讲，确实的时间点也毋知，可能阁需要数百年的时间。毋过伊的研究毋是咧吓惊人，敢若毋望用科学数据，伫问题变大进前先采取行动。公视新闻新6倍编译。金门的野生风景举行，要选总统的赖清德、郭文德，也个红海创办人郭台铭拢有出现，也互这个郭贵配引起正人联想。郭文德是提出起金门到厦门的大桥，要拼金门经济，也让人伫咧新北市校友记是向赖清德发声，爱伊甲这威胁家园这部分讲互清楚。向社会也祈求国泰民安，金门移都胜诉赢社红30盛大登场，邀请鸿海创办人郭台铭参加，受到后者的欢迎。民进党总统参选人副总统赖清德也来拜拜。郭台铭亲身将伫金门提出和平宣言，挑赖清德，两人各伫两岸和平议题顶悬交锋。
和平跟战争不是到菜市场、到餐厅用点的就可以得到。我们如果要追求和平，就一定要追求真和平。所以要请在不管啊，相如我的那篇宣言，今天我不谈判，我如果不沟通，我不能把台金门当作是一个和平的桥梁。郭台铭即摆个访问金门，国民党籍的金门市长洪文典日前被判侮辱伊接地气，被告成乡亲拢支持。佮讲甲当总统参选人新北市长侯友宜较无熟，民进党总统参选人党主席郭文泰也受邀请参加。伊宣告民进党金门县党部地会秘书时个提出起金下大桥，欢迎金门经济组长，所以去到社方庙时阵，拄着郭台铭两人握手互动，社方爷要召见两人斗阵呼救，是不是表示刮过皮可能呢？这个行程是1个多月前就排了，当然今天有那个目标。我们是团结一切可团结的力量，是这样而已。金门的地理位置非常的重要，尤其对两岸的和平相关的议题上，金门也是扮演一个很重要的角色。宣布到金门夜车行侯友宜34参加龙舟赛的浙江点眼活动，伊强调，两岸和平顶悬金门扮演重要角色，未来在两岸和平稳定之下，希望金门更加欢迎。也搁找时间去金门甲乡亲交流。对热清地核电厂天气紧急运用讲法，侯友宜是话声爱热清地将废核加的部分讲清楚，也人员证件报告书，也甲专家充分讨论了后，7月提出完整的论述。记者综合报道。总统府公布4名大法官被提名人，包括现任的监察院秘书长朱富美、最高法院法官蔡彩晶，也有台大教授陈忠武，以及捌做过日头会学院诉讼技术律师尤碧祥。那准这提名通过，女性法官比例会当达到1/3，是有史以来上悬的。不过这名单也互拿赢批评讲，这拢是蔡英文的人。由前总统马英九任命4位大法官，要伫9月底任满8年。总统府30公布新任大法官被提名人，包含最高法院法官兼审判长蔡彩晶、检察院秘书长朱富美、台大特聘教授陈忠武，甲权威统治时期国家不法行为被害者权利恢复基金会董事长尤碧祥。那4人提名通过，将来10位大法官拢是由蔡总统提名，是不是有司法执行丧失问题？总统府秘书长林佳良认为这是误解。他必然的，会跟大法官他的这个届期这8年是重复的，所以这个我外面有一些是误解林佳良表示，这摆提名人背景多元分布，那通过女性大法官比例有1/3是2年相关。不过其中几人被积极甲民进党友好，比如朱富美先生是检察总长邢泰昭，不做太阳花学院诉讼技术律师尤碧祥，近一摆参加会试活动，也是有名冤案律师。不过国民党立委强烈反对蔡英文的亲信政治。对于太阳花，对于党产都有非常强烈的意识形态。蔡总统这样子用人唯亲，的确是中华民国司法的悲哀。林焕仪要在6月14到11开临时会处理大法官人事同意权案，不过由所改规定14个民团组成的民间监督司法院大法官人选联名，因为时间正案无法度完整表达意见，呼吁立法院4党团应该先行行使大法官同意权。记者综合报道。在航勤高雄的员工下晡去到某公司桃园中营集团总部头前抗议，员工是不满讲一直对高雄甲因调去桃园出差，认为集团拢无一个要紧桃园欠人问题。那准无得到善意回应者，无摆到伫咧大月时阵要请假来表达诉求。对航勤是用声明来强调讲，相关的做法是无违法，调人来到北部机关也拢有提供相关费用。资源要落日，资源要落日。东洋航勤员工来到东洋集团总部前，员工部门经过第一摆劳资调解了后，公司继续调动高雄员工来到桃园机场支援。每摆当1个月，真侪员工拢伫要记载不掉。由于调动的因素，我跟太太已经失和，现在已经确定太太半年完全没有回家，甚至小孩子都需要我的爸爸妈妈帮忙照顾。我下半年可能还要来3次，
现在少了1次，但好像对我的家庭并没有任何的明显的改善。我上个礼拜我跟我小孩相处的时间就短短5个钟头。对此，长荣航空发出声明，高雄机场地勤业务受到疫情影响，目前还未恢复到疫情进程的一半。对比同业采取减班，长荣航空已调动东庭到桃园支援来应用。出差期间提供大数交通费餐费，各无违法调动。那当地无法度上报支援，会当请主管协调，所落来会将减少支援人数。看高雄机场航班恢复状况，可能提早终止支援。将这方各自的诉求看法带回去内部的一些讨论然后在下一次的调解会议就可以针对真正争执的这个点去做一些沟通。高级会员工不排除用任何行动，甚至包含让元旦期间事件再度重演。协助长青员工的桃园市康复关职业工会表示，那6月7日第2摆劳资调解会议上，也是得到资方善意回应，无排除以更较激烈的手段来进行。面对小热旅游大会就要到，其中调解的高雄市劳动局表示，全力促成劳资对话，希望双方会当有共识。那真正调解未成，也支持员工以合法方式表达权益。记者综合报道。疾管署有预估，一直到6月底7月初拢是疫情的高点。那照确诊数去推算，每天大概有4000人是中伏感染的。另外，讲到这流感也等咧严重，顶礼拜新增加32个流感引起重症病例。另外，也7例是流感死亡个案，上细汉只有7岁，一对发病到死亡只有3天尔。新冠第4波疫情慢慢提悬，未少是中伏感染。疾管署公布，最近7天，大江平均新增加209例新冠本土并发症病例，比前一礼拜小可提悬。不过，一直到6月底7月初，拢是伫疫情高点。目前主流变异株是 XBB， 那照大江确诊人数2万到2万5千例来推估，中伏感染大江3到4千人。第4波疫情的主流病毒株目前是 XBB 那它的特色之一就是会比较容易在已经得过的人又出现重复感染。我们的推估这一波的重复感染可能是落在15%到20%之间。另外，流感疫情也在增加，顶礼拜增加32例流感并发重症病例，另外又增加7例死亡个案，双双创这个流感季大涨新冠的记录。流感死亡个案当中，年岁上细还是南部7岁囡仔仔，本身无带病，发病3天依然不治死亡。检验检查的结果确认是流感造成的这个脑炎跟心肌炎。那后来虽然经过这个给予流感抗病毒药物治疗，不过还是因为这个变化得很快所以是在住院之后的第3天不幸的过世。高资本土个案已经超过100例，顶礼拜增加17例本土高资病例，总共国内高资确诊已经128例，其中本土116例，境外移入12例。也有翠安宁部分5月31开始，医疗医术机构、护理之家、老人机构这些市场场所继续维持强制挂嘴安。按过其他种护机构加救护车，改做建议挂嘴安。记者综合报道。教育部推动以后就学贷款补助方案，抑佫伫咧读册贷款前，会当直接甲最后一学期的这个贷款本金扣掉。已经毕业当咧还这学费贷款的，若准有符合资格，会当直接扣掉1年还款的本金加利息。教育部预估有54万6千人左右受到帮助，按算今年7月开始办理。虽然家庭环境特殊，吴同学因为高中一免学费政策，高中无申请学贷，伊是北部囡仔，去年考到南部的国立大学，逐项拢着开销，开始申请学贷。减免完大概是1万多这样子，然后再加上，因为他还可以再贷书籍费跟住宿费，然后这样贷完大概是17000到18000左右。要减轻亲像吴同学这款学贷生的压力，教育部推动以后就学贷款补助方案，估计54.6万人符合资格，大约占学贷生的75%。在校中的学贷生，也有今年8月才入伍的大一、高一的学生，俗价收入户、中价收入户、特殊环境家庭、身心障碍或者原住民，也是领大选绿色助学金，有12岁以下子女，本人也是家后已经有薪，直接扣除最近1学期贷款本金。同学可以尽量不用提出申请由资料的比对勾稽来完成这一次补助学贷的扣抵也若无在学的贷款人，111年度平均每个月所得无到新台币4万，有12岁以下子女，本人也是家后已经有薪，直接扣除1年还款的本息。
怀孕或是12岁以下育有12下的儿童只要有这种状况，是父母双方只要你有就业贷款，父母双方都可以。可以说有帮助啊，但是可能还是可以再多一些其他的措施，可能可以再多关怀这方面的学生。教育部讲，除了有心，也是毕业了属中低收入者，会使由贷款人6月20日进行提证明申请，其他由政府主动提早补助。若提前申请的无法度补助，若干那提早还款，就照原来学贷金额去补助本利。记者综合报道。去到农场体检饲羊啊，捡鸡卵这款生态体检有可能是违法的。这讨向着农场局检举违反动物电影法，上济会当罚到25万。不过这业者是法院案认为这法规写了不够清楚。鸡类不能，也阁有鸡母带鸡仔。青龙张志忠伫桃园龙潭区经营农场，除了饲两鸡白鸡卵。推出出租鸡仔甲不能体验，推广生命教育，也有看鸡、捡鸡卵等生态体验。最近，互人检举违反动物电影法，农民讲这互伊唔知要安怎做，认为不合理。做体验这件事情是很多人都在做的，那他们没有被检举，他们可能不晓得有这样的法规。那如果说他真的触法，他可能就会直接被开罚。动保人员到场勘查了后，认为出租鸡仔属于商品买卖，是市场自由，并无违法。不过农场有收门票，导来游客看鸡、捡鸡卵都袂盈利，会当罚5至25万。不过会先看到，若无改善才会罚。有许多业者反映这个门槛太过于高哈，那这个部分市府已经有放宽相关的一个规定哈，只要你有营业登记或者是税籍的一些证明的话，就可以提出申请。动保处表示，动物电影管理办法伫108年9月修正过了后，业者需要有观光旅游业、休闲农场，也是教育机构资格才会当提出申请。目前市府已经放宽规定，会继续协助小规模农场出示动物电影许可证。记者综合报道。今透早4点外，伫新北市三重埔有一台车妨开10外钟，嫌犯随人讲3点外钟了后呢，有一个主嫌去到警察局自首，表示讲因为有这制服的纠纷，才甲人去冤家。这个事件是无人受伤，不过还有2个长咧走路，警方也要甲因断。白色车临时插伫路边，后座有人举枪上枪子，对向来几台黑色的车，伫个车经过的时阵，小连续开10外枪。他昨天是在车道值班，他是跟我说对面栋的隔壁栋的马路呢。员警接到报案出动，伫个现场捡到13粒枪子壳，就算讲人拢已经四散去啊，不过案发无到3小时，枪手就主动来投案。为什么都要把枪推那个死掉老大？这个姓詹的枪手，伊23岁，有毒品诈欺前科。警方调查讲，伊无帮派背景，伊讲伊伫个网络挂缴欠400万的债务，小刷已经含360万。伊气讲一直互催债，佮伫个网络顶悬呛声，相约要来谈判。对方来4、5台车，伊就随开枪来示威，加在无人受伤。改造枪支的部分他是说他的这个朋友来给他的，在向上溯源那会追查到底他的枪支来源。开枪案件发生伫个新北市三重埔定位区的街头。31天透早4点外，主嫌开枪了后，一台车3个人走到新庄了后，把车挡掉。除了讲枪手投案以外，其他做伙的2个人还佫咧走。警方小刷来追捕以外，主嫌对枪击的交代无清楚。警方会挽过树林，刷咧来调查。记者综合报道。今年南部考看严重影响到农民的收成，这台人种梅啊的这农民讲水分无够，唔啊卖大也卖无钱，所以因无要收。要若山野共款，拢真细粒。不过这农业署表示讲，雨水较少，受较细粒寡。不过这虫害也对咧减少，山野的品质变较真好。今年若阵较大粒的去做外销，价钱应该袂歹。今年年初考旱真严重，台南市政府搁伫山区设提水的点，用水车来载水，互果农会当提水来灌溉。受到欠水的影响，伫台南梅岭种梅啊的农民讲，虽然有结果但是拢袂大粒，因只好去兼做一寡其他的工课来补收入。
细粒甲像咱的小拇指安尼啊，迄个你菜开完全袂当加工啦，因为伊无加工的价值。早起伫日本院嘛斗卖台南当地农特产，同款嘛是因为欠水结出来个袂大粒的果酸啊。卖冰的业者讲，今年果皮水，但是较细粒一寡。虽然同款好食，但是酸饼食起来感觉是加减会去影响到。芒果吃起来不会有口感，因为芒果就会变成小块，个薄吧。还是要大果比较好吃。农粮署指出讲，目前是屏东山野的产期，所落来台南玉井大约到6月中接过来，即马计数阁无啥知。农粮署表示讲，科学和水果拢变较细粒，但是欠水嘛，和糖较袂来加，对外销有利。今年是因为下雨少，相对的整个的外表、整个的果皮颜色也特别鲜艳、特别好，所以有病虫害相对也很少。那这部分刚好是外销最好的这些果品。农粮署讲，中小果会当供应国内的市场，品质较好的大果是走外销。目前1公斤是差不多120，虽然风台伫要来啊，但是即摆看起来对西半部较无影响，嘛是同款呼吁当渔民爱做好防范。记者综合报道。这绿竹仔笋、乌卡绿仔是台南关庙真出名的名产，前一阵仔有方面到位，台南有落一寡雨水，互一寡种竹笋的农民真欢喜，是因为这产量会当渐渐恢复，不过这产量依然是减少真济。一档一档内底装的是绿竹笋，是农民要再来农会卖。绿竹笋是关庙三宝之一，不过今年量减真济，农民表示主要是因为今年雨水少，再加上轮回，整个绿竹笋产量减1/3。连农民要交予农会作业嘛，签1个月价价。应当讲是算上坏，因为这阵啊哦，遮几档啊来吼，拢无啥雨水嘛，啊就愈慢。你有雨水，伊个笋啊，你发会较紧啊。从农民体内绿竹笋对积溃、清洗、甲壳下条等流程过程真高工，除了甲清甜的笋仔装箱要送去市场拍卖。另外，为了要替农民销一寡量，好甲笋仔送去加工厂做真空的产品，看起来是直接真好食款。加工量啊吼，我嘛有控制啦，吼，所以阮会甲一部分的甲迄个分级了送去拍卖市场。互迄个北部的消费者会使买到关庙遮的绿竹笋。农会推广部主任讲，产量若要恢复，就要等雨水来才有法度。即摆关庙绿竹笋的面积当咧减少，因为人口老化，加上少年人较无爱做这，想要食关庙三宝之一的绿竹笋，就要把握机会。记者新闻台南采访报道。对外台歌戏开始搬到电视台，变做是人人拢知影其的歌剧国宝杨丽花。伊这60年来表演人生，即马拍算家翕做纪录片，今日举办开镜记者会。杨丽花也讲，希望透过这支纪录片，继续把这挂传统艺术传承落去。熟悉的声音，就知影歌戏国宝杨丽花一节目就要开始。讲到杨丽花，台湾街头巷尾同人知。杨丽花搬歌戏为野台戏搬到电视，还有国家戏剧院。不过较少人知影的，杨丽花嘛演过转来安平港这挂台语电影。杨丽花感谢大家对伊的疼惜，伊嘛讲希望透过演过的画面，通把这挂艺术传给后一代。只要留的好的东西给下一代的人再去演，我不会演这个忠孝节义，我的绝交是什么，我都要留下来。我有多少的，我都要贡献了。80岁的时候，要不要再出来演一个？有可能咯。我也很想。由公共电视、台湾电视公司、加国家影视厅中心三方共同制作的杨丽花纪录片《世纪初恋杨丽花》就要开始制作。在开镜记者会现场，主角杨丽花、杜德丹、阿兰加三方制作代表拢到场。它之所以珍贵，是因为可以把台湾的文化再造，透过这样的一部纪录片产生一种动力。如果我们杨女士是歌仔戏文化的造浪者，透过这部纪录片，我们相信可以鼓动更多的造浪者来推动整个台湾歌仔戏文化的向前。记者会现场也播出侪杨丽花以早表演的画面，世纪初恋杨丽花纪录片有杨丽花60年以来的表演记录，按算伫2025年播送。
杨丽花讲，若无歌仔戏也袂有杨丽花，真欢喜通伫台湾奉献伊的歌仔戏专长。伊讲，伊甲即个传统艺术展现互大家，也望通互后辈继续传承。记者关长随台北报道。中山大学海洋科学系的团队呢，伫澳洲也有菲律宾的海里发现一种新的生物，因为因长期拢生活伫咧无光线石头旁，目睭无啥物款的功能，所以有一寡鱼仔这目睭是完全消失。这个发现也刊伫咧国际期刊顶头。鱼头找无目睭规尾咖啡色，高雄中山大学海洋科学系团队3月公布新发现的鱼种倒眼奇尾鲀，因方发现伫澳洲圣诞岛甲菲律宾邦罗岛海下水蚀坑内底，体长上大大约40公分，目睭真细，是第一种已经知影晓伫海下水蚀坑的鲀科鱼类。为什么我们叫它是斗眼奇尾鲀？主要就是因为它眼睛很小的关系。那另外我们也有发现2个个体，它的左眼是像这个地方一样是整个眼睛完全退化，被他自己的皮肤所包覆，他眼睛是消失的。伫地下河同迄个淡水暂时限制，真无简单掠到的9尾斗眼奇尾鲀，其中2尾倒类的目睭已经完全消失，暗示因可能当伫咧适应无光环境的演化过程当中。研究发布了登上国际期刊，嘛互英国媒体报道，到读者来交流，认为是假生糖造成斗眼奇尾鲀目睭退化。手上的标本通通都变成是模式标本了。那模式标本在分类学上面来说，它其实是它的地位是不能够随便你去对它做任何的解剖的。所以我们其实没有办法再进一步去确认说它的那个眼睛完全消失是不是受到寄生虫的影响。团队指出，这类的鲈鱼通常晓伫深海还是淡水水域，伫近海水域较罕见。罗香鲀大部分方认为是海洋的鱼类，但有真少数生活伫淡水还是汽水域。目前也无法度确定斗眼奇尾鲀是晓伫纯淡水，还是受鱼吸引对海水游来淡水。研究团队会继续调查研究相关洞穴的生态。记者陈环宇、柯正俊高雄报道。设计出超级大美肌裙引起流行的英国设计师玛丽冠，今年4月过身，食到93岁。英国博物馆最近伫咧举办伊的回顾展览，带观众朋友做回来看。对在舞台顶悬，马道青年身体裙电视服装，英国的凯文格罗夫艺术博物馆进行办一场迷你裙展览，将600年代流行搬入去博物馆当中。这摆展览是为致敬被俄罗叫做迷你裙之母的英国时装设计师玛丽冠。It's the most wonderful tribute to Mary's far-sightedness, her enthusiasm, her creativity, and her wish that people achieve their essence in life. 玛丽冠伫今年4月10日伫英国兰萨利郡的徛家过身，享其寿93岁。伊就是印度伦敦60年代流行出世的时装设计师，佮因为设计出迷你裙引起流行革命。这摆展览当中展出玛丽冠过去的职业生涯当中所设计的部分作品，包含100多件的服装配件、化妆品，佮有名时阵的相片。这场展览会展到今年10月2日，除了怀念玛丽冠跨时代创新设计，伊对流行设计贡献以外，也希望对设计有兴趣的人应受启发，加入下一代设计师。公视新闻陈世同朋友。明仔天气是好也是歹，做伙来看预报，恁就知。吉兰到新竹对26度到29度。苗栗到云林对26度到33度，嘉义到屏东对24度到34度，宜兰花莲台东对25度到33度，平湖金门马祖对24度到35度。新闻最后，感谢各位观众朋友收看今日AM新闻，我是嘉豪，明仔暗时7点咱再相会。
道。